be true. Speculating, a long time waiting to hear a word back from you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iisakemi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淘宝开箱。我们家的装潢呢，其实有购买了蛮多的淘宝的物品，有家电，然后有摆设品，有可能家具等等的。所以这集呢，我就会就是跟大家介绍我在淘宝上买的小家电。那当然，中国的那个插头跟我们本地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家的那些小家电呢，我们都会买这个，在新加坡买这种就是multi-plug 的 converter。就是那个中国的就会插这里呢，然后这里就是插在新加坡的那个 socket 里面，所以我们家有蛮多的，最少都有五个。然后今天我会跟大家介绍的这个三个，就是我们家里一定会需要用到的东西，而且我觉得是一个值得去 invest 的一个小家电。第一呢，我们会有我们的那个洗布机，然后还有它是必胜的一个洗布机，它也可以做 spot cleaning 啊等等，就洗得很干净，它也有很大的吸力，把那个肮脏东西都吸进去。然后第二呢，就是擦窗宝。擦窗宝的名字就很简单，就是直接的，就是帮我们擦窗的，或者擦玻璃啊，擦陶瓷啊，而不是陶瓷那个瓦砖啊等等的。然后第三个呢，就是我个人最喜欢的，就是我的小型的洗衣机，超小型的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看下去吧。那这三样的那些好处跟怎么用法，走吧。我要给你们介绍的第一台家电呢，就是这个必胜的洗布料机，然后它就是长这个样子的。那这个机器呢，它是能 vacuum 又能洗，就是可能地毯啊或者是沙发类的，而且这个我觉得洗得蛮干净的，因为呢它的那个洗的那些污垢呢都被 collect 在这一个箱子里。它这一个机器呢会有两个箱子，所以这一个呢就我们会放干净的水，然后他会跟你讲要放到哪里。如果说是小的 area， small area， 你看这个 small area 的话呢，你就放到这里；如果是大型的地方呢，你就放这里。然后他买这个的时候，通常他都有给你一个样本，他就是有他的 detergent 的样本。但是这个是我们自己额外买的，因为我们已经用完了，所以我就是额外买的一个样的 cleaning 都跟这个一起用。所以这个我们是选 spot and clean， spot and steam。Spot and Stain 的这个是跟这个一起可以用在这个机器里面，那就放一点肥皂呢，然后放在这里就可以开始用。到时候它的开关是在这个上面的，这个上面是它的开关，然后旁边这个呢是到时候你清理过后那个水啊跟那个 dust 啊全部都会在这里，然后到时候你就把这个开起来，然后去清洗，这个去清洗就行了。然后后面呢就是它的很好的设计，因为你看到的这一个其实是它的那个 handle， 所以它有这个刷板，所以可能你是洗你的地毯啊就会比较干净，因为会刷上来。然后它这里就是那个出水的地方，就是它会喷，你按这一个的话呢就是让它喷水，这个是能按的，所以你按的话呢就让它喷水，然后来洗那个地上，那你就看到那些物质从这里吸进去，吸到这一个桶里面这里。好，然后呢它的设计很漂亮，就是它能一圈这样子，很像 vacuum cleaner 的 pipe， 但是它就是卷一圈的，你就可以很整齐的收用好了就可以很整齐的收纳。然后呢这边就是它卷那个缠绕那个wire的地方，所以一样中国的插头呢是这样子的，很简单，解决问题就是用这个我之前刚刚提到的，所以我们就是把它插了过后呢你就可以用在新加坡插电了，所以是没问题的，别担心。当然它不是 safety 码啦，因为跟新加坡不一样嘛，所以就是有一个还是会有一个 risk， 但是我们这一家其实在我们旧家就已经有了，然后我们用了可能要一年了吧都没问题，已经用了好几次，而且也有借过他的姐姐用都没问题，都洗得很干净的。好，就是这个样子啦。然后那个必胜的 fabric cleaner 呢，抹完后呢这个表面其实是干的，然后比如说我放了一张纸下去呢，它是没有水分，它就是干的。好的，那我们来介绍第二个物品。第二个物品呢是我老公喜欢的，就是这个 Ecovacs 的擦窗宝。是 Ecovacs 吗？是这个是 Ecovacs 的擦窗宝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里面呢是长，我们来的时候呢是有一个 suitcase 的，我觉得很 professional， 就很像要去上班这样子。打开里面呢会是他们的都会有那个机器，
所以这个呢它开起来里面是这样子的，所以上面这里呢就会是它的它有给我们四个的这个布，这个就是粘在那个机器上的布，会有四个这个，然后里面它还有说明书啊跟那个 warranty 卡，但是 warranty 卡在我们这里是用不到了。然后我觉得它整个的那个 storage 都很neat， 我很喜欢，就是它有 compartments 啊这种，我觉得很整洁哦。然后它这一边呢就会是那个，这两个是我们都在用的那个了，放进去先。然后呢在这一边是这个有红色这个呢，就是它的那个机器来的，所以它是一个很小型的机器，它就是长这么样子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到时候呢我们就会把这一个布，哪一块布呢就粘在跟着它的那个厚度，因为它有一个瘦的跟一个粗的嘛，所以它的这一根平面板上也是有一个这个是那个细的跟一个粗的，所以就是细的跟细的，粗的跟粗的就对了。然后它有那个 velcro 类似 velcro 的，就这样子粘上去就行了。然后它这一个呢，这两个就是来上在那个玻璃上的，所以这一个呢的使用方法就是我们通常之前都有也是有给一个 sample， 就是这种 spray type 的那种肥皂，我们用完了的话我们就在新加坡用这种擦玻璃的 cleaner 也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们会喷在这边周围，喷通常我们是喷在那个大面积的地方，然后这个就粘上去就行了。它这个好处粘上去就能用，但当然记得要开插电啊。然后呢它这个有一个 on off button， 你开关on 它就能自己上在那个墙上，然后就能开始运作。然后它有一个 safety hook， which 我觉得是很重要的，因为有时因为这个能上在窗口外面，所以有这个 safety hook， 以防它上不到它掉下去的话，你还有一个 safety hook to protect， 你不会就高楼抛物或者是伤到你的邻居啊什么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 safety hook 呢它是已经捆绕在你的它的那个机器的 wire 上了，那你就会想它会这样子脱落，它但是它就是不会，因为这个已经是十位了。然后它将它接在那个插电源的时候呢，它会有这一个，这个是它的 power， main power 就有像我们 laptop 这样子的东西。然后它这个是连接在这一个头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很聪明的是，因为它能就是你插进去过后，它要转读台灯的，这样子，因为你怕呢，可能它插了然后它掉的话，它就直接 unplug 嘛。但是有了这个台灯的 effect， 就是能把它绑紧的作用，就是你插了然后绑紧它，它两扯都扯不开，因为有这个 screw 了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很安全。然后再接下来这一个就很像我们的 laptop 这样子，然后插在它的 original 的电源，就这样子用就行了。然后这一个呢，就是也是一样是中国的插头，也一样我们用我们的神器，然后就让它插进去就行了，就很方便。然后这个也是我们刚买在新家用了一阵子，而且我们这个是我们唯一来插窗口的神器。它这个它好处是它能插窗口的玻璃，或者是你有 shower screen 啊，还有我们家的那个ceiling比较高，所以我们的那个墙、厕所墙砖什么都能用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很方便。好啦，那我来介绍第三样物品，第三样物品我带不过来，所以我就会带着你们走，我们走吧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三个物品，就是我的 mini 洗衣机，小型洗衣机。然后它呢，这里它其实这一边就能打开来。然后它就会有那个能放，就是有紫色或者蓝色的，然后来放在这里洗你的小型物品。所以这个我是拿来洗贴身用品的，就可能内裤啊等等，而且会比较干净。然后这边它的键钮就很简单，就有两个 pattern， 所以一个是启动、停止跟模式。模式它有分三种，就是有温水速洗，就是 quick wash 的那种，然后还有常温净洗，还有高温煮洗。这个高温的话呢，它就会有就是那个消毒的作用，然后这里就会有四盏灯，如果四盏灯呢闪完过后呢，它就会好了，所以这个很方便。但是它的我们就要自己接电，它就需要电源跟那个净跟储水，就比较小小的麻烦，但是是做得到的。那它的通常它都是会提供这个，这个是包括在内的，然后就是这一边让我接我的普通洗衣粉普通洗衣机的那个管子，然后这个比较右的是它进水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是我在淘宝买的，就是
给我的两个 LG 的 washer 跟还有我的小的洗衣机的排水管。这些呢，就是我们在我们搬进来之前都购买的一些小家电。然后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会把它的链接放在下一个 description box 里面。你喜欢的话，你觉得你也想要购买它的话，那你也可以去参考看看。那我现在呢，就要教大家怎么在淘宝购物，那个是最重要。现在的淘宝呢的 app。越来越先进，而且现在又越来越简单了，就是比较傻瓜式的购买方式。那我就教一下你们怎么从购买跟我们可以享用一个 free shipping 的方法来帮你们省多一点钱哦。那第一呢，你们需要先做的呢，就是要先去有 download 这个淘宝的 app， 所以就是这个我的是这种橙色的，然后按进去过后呢，你就会看到这个 front page。所以这个 front page 呢，现在最需要最重要的就是要确定你在对的地区，所以你点进去的话呢，你就会就是要 make sure 你是选到新加坡的，不然的话那个 promotion 啊什么都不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确定我在新加坡，然后现在有这个跨境段包邮 SG， 就是说让我们有免包邮的免包邮费的那个，就是包邮的那个items， 所以你就是按点进去那个跨境段包邮 SG， 按进去过后呢，你就会看到这个蓝色的这一个front page， 所以这里呢都会是满299元 SG 都包邮的物品，比如就是等于说你把可能 ABC 的 item 从这个网页上购买，它都是能包邮的，只要你能买超过299的话，或者是299以上，你都是免包邮，就是免那个邮费啊什么的，你只是单只要还那个物品的价格。那我就得给大家 show 一个 example， 就是它现在好在它现在这里都会有一个 search engine， 让你就是就是 search 一下你想要买的东西。比如说我现在需要买一个养生壶，那我就直接打入进去养生壶。让我们看一下，好，那我们打进去了那个我就是要搜查就是那个养生壶后呢，你就会看到有这个画面，然后我就点进去这个小米的油品全自动功能迷你煮茶器。好，那我们按进去呢过后呢，你就会看到这一个很重要，就是要确定呢你选的这个物品呢是有包邮的，一定会有这个蓝色的这一边，他就会跟你说哦，这个物品呢满299 SG 包邮，现跨境段官方物流快捷除外。OK， 那个就是代表说你买的这一些呢，就是你 accumulate 下来到299，你就能满包邮了，就能 SG 包邮了，所以你不用还那个 shipping 啦，你也不用还 any freight， 什么都不用，你只是要还你买的那个物品。就比如说很像我的这个小米的这个养生壶，只是129。所以我就在 accumulate with 其他的东西一起买下来。就是呢，在你 check 之前呢，你能选上你的那个比如说你要空运啊，你要集运啊什么的。一旦你的是满299的话，你就会看到这样子的，就是说你能选已经满299的，然后你要选的那空运啊还是海运的。当然，因为已经包含运费，空运就会比较划算，也比较快，它就会预计需要可能两个星期左右的时间就会到达新加坡了。然后我觉得很方便，而且在这样子购买的话，你通常不需要去想啊，我要多一个 third party 啊还是什么的，而且全部都包邮了，而且很划算的。那我们等一下，我的门铃响了，你等等哦。不好意思，我去拿了我的包裹，然后这个直接集运送到家门口，是不是太棒了？然后最重要，不用还运费哦。那我们来一起看看我们买的那个养生壶吧。养生壶，通常这种电器啊或者玻璃易碎品，我都会标说就是要加厚保护层，所以它的加厚保护层。那我们打开里面有这个说明书啦，怎么用这个养生壶的。然后呢，开起来里面就会第一个呢是应该是它的那个盖，这是它的盖。看起来 OK 的，然后这个是过滤网，养生壶的过滤网应该是能这样子用的吧，就是能过滤的。我可能放一些茶、花茶等等的进来。里面呢会是这个是一个电板，就是煮开水的
的一个垫板，然后在这面上面呢，你就能选你有不一样的，就是煮烧水啦、茶类啦、甜品等等都能用这个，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按摩师推荐的，所以我自己很想要，因为我们可以泡花茶啦，或者一些甜品都可以用这个，而且我们家只有我们两个人，就会比较小个，也比较适合我们这种小家庭。那它都是这种按back end的那种back end，然后它这边当然它的插头就是这种了。那我们就要用一个 adapter 了，所以这些都是小事，因为 adapter 都能解决的问题就不是问题了。然后进来里面呢，这个玻璃，这是玻璃的咯，你看它包邮了，包邮来了，没什么瑕疵，都是美美刚刚的，然后它可以去到 1.5L 的，说最小是 0.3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对于我们家来说，这个是比较适合我们家的那个养生壶的尺寸，然后我们也可以泡开咖啡啊等等的，所以这个呢就会直接放在这个上面，然后它的电就它很像一个 kettle 嘛，所以它可以这样子。但是这个好处是 kettle 煮开了就不烧了嘛，如果你没放在保温器里，这呢它能保温，就是说你可能可以放一天，然后一天都会喝到很烧很烧的茶，所以盖起来就是这样子啦。那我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为止啦，如果你喜欢的话请记得给我点赞，分享给你朋友看，还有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，我们下一集再见啦，再见，拜拜。